粤语丹霞、心平气和、北走蜿蜒、四维香道、狼牙扶手、海鸥之约、七彩云南，这些非常唯美又富有诗意的名字，其实是一道道云南菜。宝贝们，今天来环滇美食大赛，品尝滇池胭脂七彩时光宴。这次参赛的菜品全是云南知名餐厅酒店的大厨制作的，不仅颜值高有创意，味道也广受好评。这个是睡美人之约滇制精灵野生菌刺身拼盘，里面有松茸格根、黑松露等食材。这个是花开富贵酸辣鱼。这个是9下芙蓉百花酿羊肚菌，加了乳饼和虾滑。这个是心平气和非遗银杏莲子汽锅鸡。这个是甘奶香芋牛肝菌烩牛腩。这个是时光6味春城飞花，里面有拌沙葱、拌海菜和油炸玫瑰。这个玫瑰颜色粉粉的，好看又好吃。这个是五彩簸箕手抓饭，里面有辣椒拌菠萝柠檬鸡、葱干巴、炸猪皮、五花肉等云南特色菜。这个是狼牙扶手。这个是南南荷香果木烤鸭配黑松露酱。这个是烤羊排。这个是金雀迎春、金雀花三吃。这个是长长久久韭菜爆炒鳝鱼。这个是蓝莓鱼子酱鹅肝。这个是北走蜿蜒黑松露香肠。这个是以海鸥为主题做的海鸥之约甜品。这个是加鸡丝加油鸡松的凉米线。随着春节的到来，跟随滇菜出滇的脚步，云云邀请大家一起探寻有一种叫云南的生活，和海鸥同框品七彩云南时光宴，标记美食地图。